准备一个容器，牙膏、小苏打，在容器中加入牙膏，再加入小苏打，再加入少量的清水，再准备一个废旧的牙刷，将牙膏打散，打散后我们蘸取溶液擦拭一下鞋子脏的地方，来回多刷几次，牙膏中的表面活性剂可以去除污垢，还能杀菌，小苏打呈碱性可以强力去污，小苏打加牙膏可以充当遮霾剂，我们再用纸巾擦拭干净，这样就清理得很干净了，效果很好哟。